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靠技术贴近自媒体的低调哥。大家有没有遇到过这种情况？当我们想打开空调的时候，却发现我们的空调遥控器找不到了，或者说我们的遥控器没有电了。这种情况下，如果我们想打开空调，是不是还必须要找到遥控器，或者说我们再去买有电的遥控器电池呢？那么除了这种方法，还有没有更好的方式能让我们尽快的打开空调呢？今天咱们就教大家如何使用我们的手机来当做空调遥控器使用。现在我跟大家操作一下。现在我这里有一台空调，现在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一个格力的空调。当我们知道了品牌之后，然后我们打开我们的手机。现在我们打开万能遥控，咱们点击一下左上角的加号，点击之后会弹出这样一个界面，需要我们选择一下遥控器配对的电器类型。这里有很多种，我们可以给小米电视、小米盒子配对，也可以和电视、机顶盒、空调、风扇、智能盒子、功放、DVD、投影仪、卫星电视机顶盒、相机、灯泡、空气净化器、热水器等等都可以。好了，现在我们需要选择空调。选择空调之后，大家看一下，为什么刚才我说我们需要知道我们电器的品牌？大家看一下这里有很多的空调的品牌。如果我们知道空调的品牌，那么一会儿我们配对会特别的方便轻松一点。如果我们不知道空调的品牌，那么我们配对可能要麻烦一点。好了，因为我这个空调是格力的，然后我们选择格力。看到这样一个配对的界面，添加空调遥控器，我们看一下介绍，请对准空调，按住按钮，空调响应时立即松开。我们用我们的手机对准我们的空调，然后按住这个配对的按钮。现在我们按住，好的，按住之后空调就有了反应。这就是因为我们选对了我们空调的品牌，我们测试的第一个按键就选对了。如果我们第一个没有反应，那么我们还需要长按一下，等到有反应的时候，我们立即松手就可以了。好的，现在大家看一下，我的空调已经开了，然后下面会有询问设备是有反应吗？我们点击是，然后还有一个测试按键，电源关，需要我们来再次测试一下。我们再点击一下关。好的，大家看一下，我的空调又关上了。还是我们需要确认一下设备关了，是。好的，现在添加我们的遥控器成功。添加成功之后，大家看一下，这里还有很多选项。首先我们可以选择一下空调是在哪里的，卧室还是客厅，随便选择一个。然后这里呢还有分享给他人，添加桌面快捷方式。分享给他人，别人只要是有万能遥控的这个软件，可以扫一下分享之后的二维码，就可以添加这个空调设备，不需要2次对码就可以直接使用。这个呢是添加桌面快捷方式，当然更好理解了。我们选择之后点击完成，在我们桌面上会出现一个这个空调的快捷方式，我们直接打开就到了空调遥控器的界面。好的，我们点击完成，添加一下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就是这个界面，我们空调遥控的界面。我们点击桌面，咱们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这里有2个空调遥控的软件，第二个是我们刚刚添加的，我们打开第二个，看一下。好的，直接到了遥控器的界面。首先我们点击开机键测试一下，现在是在一个关机状态。好的，点击之后我们的空调就开机了。大家看一下，现在是26度，跟我的手机显示是一致的。然后我们温度我们调节一下，点击一下加号，看到没有？现在变成27度了。我们点击减号，又变成26度了。我们加减都可以使用的。这里的模式呢，我们也可以切换，点击一下模式。好的，现在变成了制热模式20度。再点击一下，变成自动模式。再次点击一下，现在是通风模式。再次点击一下除湿。好的，现在又变回了制冷模式，开始关机，空调现在开始关上了。好的，这就是关于如何用手机来控制空调的使用方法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大家都学会了吗？再次使用的时候就不需要再对频了，直接打开这个快捷方式就可以直接操作我们的空调了。好。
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感觉这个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别忘了帮哥一个忙，关注、点赞、加收藏。我是地料哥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